结束，世界一切都要归于无有，一切都要卷土重来。你们切记，不能含糊。天地废去，神话不能废去。再一次劝导你们，别奔跑归于徒劳。心无回头是岸，心无回头是岸。神在你们中间已经显现，神的声音已经出现，已经出现。神的声音已经出现在你们面前，天天面对面，天天都新鲜。你看见了神，神也看见了你，神时时都在向你说话，都在向你说话，和你面对面。但是你就是拒绝神，不认识神，不认识神。神的羊会听神的声音，但你们还是迟疑，又蒙了心窍，被撒旦蒙蔽了眼睛，看不见神的容颜，何等可怜，何等可怜。神宝座前的洗礼，奉差遣到全地，神要差遣神的使者，向众教会说话。神是公义的，神是信实的，神是检察人心肺腑的神，检察人心肺腑的神。圣灵向众教会说话，凡是有耳的就当听，凡是活的就当接受，只管吃喝不要疑惑。凡是顺服听话的，蒙了大福；凡是顺服听话的，蒙了大福。凡是真心寻求神面的，必有新亮光，心地开启，心地看见，一切都新鲜，神话随时向你显现。开你灵眼，你会看见灵界的一切奥秘，国度就在人间。进到避难所，进到避难所，一切恩典祝福都在你身上，饥荒瘟疫都不能临近你，狼虫虎豹都不能伤害你，你会与神同往同行，一同进入荣耀之中。